大家好，大家好，我是阿红啊，我是土豆的。欢迎收看阿红之声。大家晚安哈。那今天又到我们一个礼拜一次的我们那个直播吼。我在讲，我觉得我自己还蛮厉害，就是你这个，我现在已经达成了日更的成就哦，每一天几乎都有小短片啦，或者是视频单元视频更新，然后周日还直播，突然觉得我还蛮还蛮厉害的，有点累到真的了。我在想，如果把周间的直播拉长一点，那我是不是礼拜天就不用直播了？不过我想想，那可能可以想，但是应该做不到。不要增加直播就已经不错了。好，那我们今天讨论一下哈。那首先呢，老师要跟各位讲，下周就是我们的秋季的补运法会了，所以是说啊，在明天的中午明天中午12点，我们会准时的停止我们的秋季五方草原离斗补运法会的报名。那结束就是结束了啊，那个我没办法来增加，因为那个事情很多，所以说呢，本来应该今天结束了，但是我忘了发公告，所以是说我们明天中午我们就准时的结束收官。那老师要积极的准备我们的法会了。那还没有报名的，那赶紧报名。那你真的是来不及的，那就我们还有春天嘛，对不对？春去秋来，我们还有春天可以办了，不用担心。那之后我们会开始进行那个我们的秋季补运法过之后啊，也等于宣布了是什么呢？我们的今年啊，也差不多要我们迎接到新的一年啊，甲辰年差不多过完了，我们要迎接乙巳年了。所以之后的11月的时候啊，那老师会去到上海，那回来就开始进行我们的P6年的一个活动。那P6年这次的活动啊，这是老师会非常精心的去设计，那一定是会比过去来的更精细的更好的一个P6年的服务。那还有就是说，我们点灯法会什么的都会在11月底开始报名因为我们今年过年是2月初嘛，会有大概一个多月的时间，我们会来酝酿。就是来给各位报名的时间，好吗？年底了，我们这个行业开始忙碌起来了，一年就忙碌这1-2次，你看看。好，那我们继续开始我们今天的直播哈。那首先开始当然我们知道这一周其实发生了很多事情，跟台湾是有关系的。比如说那个黑球学院我们前2天有去做个短视频更新就是说，被制裁之后它会造成那么大的影响。那其实这本来还有更新一件事情呢，就来不及，我们就留到今天讲了。就是说现在我们的高中生有很多被发下来要去做什么呢？去做这个所谓的就战准备的这些造册同意书就是说呢，意思就是说呢，这是民防同意书就是你以后发生什么大事情水灾旱灾啦然后或者是那些建桥铺路盖学校啦，然后最后一个就是说跟战争发生的时候我们的国高中生可以依照你的意愿主动投入战场或投入这些救灾产业。这个东西其实在台湾闹得蛮大的就其实当然我们也知道，他最后一点还写这个是要你去当民兵这件事情有点是，因为是台湾版的明修栈道暗度陈仓就是让你在很多条文里面前面把它包装很好之后然后后面给你加进去。那好像不是每个学校都有收到了就像我自己的小孩高中生，他好像也没有收到这件事情。但这个事情其实是非常该怎么讲呢？我们应该从2个方面来讲第一个方面就是老师跟各位讲过，我之前做个梦我之前做的梦是什么呢？就是说呢，有一个岛他有一个岛主他透过他们的民主选举选起来之后他就想独立建国就是抛弃过去的所有种种，建立一个全新的王国。所以我的梦中做到这件事情其实我也不知道是哪里来，我就觉得做梦到的嘛。那这个事情其实跟我们现实上是不是有点雷同了这个就像《红楼梦》一样，对不对？就是有可能有点雷同，又有点不大雷同。但是呢，你要进入到这个状况之前其实我们可以从现实的历史上去看，你要经历过这个你想建立的一个政权，或是你要把这个你的对国家的掌控度提高那么你就需要有一个团结一心的一些意志的训练。比如是说呢比如是说在过去那个在大清朝的时候它就有庚子拳乱就是我们的义和团。义和团为什么它可以起来呢？就是因为它是用民兵的方式去做这个整合，然后宗教的方法用信仰的方法就是用民兵的团体的方法把这些百姓凝聚起来，怎么样？要扶清灭洋。扶清就是扶这个脆弱不堪的清廷，来消灭外来的政权，那就是你这个洋人嘛。因为当时的整个大清朝的国际环境很糟一直被那个列强去欺压，所以说在这个状况之下，他们就要做扶清灭洋是不是跟现在抗中保台有没有类似呢？其实政治就这么一回事也是差不多的事情。像美国也是搞这件事情嘛，美国也是搞什么呢？你要抗中保美嘛，于是这个其实都是还蛮雷同的事情那个政治嘛，你一定需要有一个假想敌，那这个也是没有声音吗？没声音吗？
有没有声音？有声音吧？会看有声音吗？有没有声音跟老师讲一下哈？因为老师这边看到有时候有声音哈，有没有声音？有声音跟老师讲一下哈。有哈，有就好哈。会讲没声音，害我吓一跳。OK， 好哈。所以我刚讲忘记讲哪一段。好，谢谢大家哈。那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就发现是什么呢？我们就发现是说，在这样的状况之下，我们的所有的这些年轻学子啊，他们要进入到这个战场里面了。那这个当然是很不智的。那至于是说教育部他是讲是说要为了什么呢？比如说我们以后为了要救灾啊，我们为了要一些维修啊，或是一些社会急难事件的时候，需要我们的10万青年10万军，一寸山河一寸血的这个模式啊，好像哪个党也讲过这件事情，对不对？好，这是过去的国共内战嘛，当然就是10万青年10万军，一寸山河一寸血，所以动员国高中生，甚至是在任何一个年龄的在国内里有生战力啊，其实这个不是现在我们伟大的党所做出来的事情啊。早在过去的清朝跟早期的在国共内战的时候啊，国民党也做过一样的事情。这个其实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只是说你要有这个事情，就应该跟大家讲是说，我们现在要号召全民的怎么样？全民的保台，全民的一个抗中。所以是说啊，我们要全面的怎么样呢？我们要全面的是让所有的学子呢都进入了军训的行列，等于是说我们要加强军事跟国防的治安保的一个活动。那这个东西你明讲，我觉得这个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因为你让让孩子们去拿枪去做准备，或者是学一些护理，好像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像老师过去我们这个其实不知道什么不要从50年代开始啊，你可能到了90后啊，其实基本上台湾应该都有上过军训，应该都打过靶吧，都拿过步枪吧。我还没有当兵就拿过步枪的，对不对？这个我觉得是没有什么太大的一个问题，就是你敢讲，我们就敢去配合。毕竟国家的安全人人有责嘛。但你把它包装在这个所有的一些救灾里面就不对了。为什么不对呢？因为你让高中生去救灾，他是能够疏通道路呢，他还是能够去修水电呢，还是他能够把那个破损瓦斯管给收起来呢？还是说他可以去做什么开山铺路的一些事情嘛？那个是不行，那个是专业人士才能去做的。你一般的人，你没有这相关的技能过去，你叫高中生去修那个什么电缆断掉的事情，他还没靠近现场，可能就被电死。为什么？因为他不知道怎么样去防电嘛，对不对？所以这个东西啊，其实会造成了什么百姓的一些舆论的一些困难，这个是有这个争议在的。那至于是说百姓会反弹，是说啊，你那些党的高官的孩子都不在台湾，那你为什么带我们去死呢？其实我觉得这个就是太操之过急的一个状态了，因为你还没有凝聚意识之前，还没有凝聚国防意识之前呢，其实你去仓促做这件事情啊，就真的是你的领导人是有问题的我不是说我们党的领导人就是他手下的部下可能有一些是笨蛋之类的，所以你需要多一点的一些概念跟深化百姓的国防意识，我觉得这才是对的事情。就比如说你在中国吧，那上次的那个9月18号918事变他们纪念日啊，那有人就发起一个投票是说，那如果现在日本侵略了，那你觉得中国现在的00后有没有能力去抵抗日本？那其实他们就很简单，就是什么一件事情呢？他说，你现在如果日本在攻击中国，那么这个事情是很困难的，因为你要去当兵，你还得抽号码牌。为什么？因为20万人趴一个山头，你连草地露出来的机会都没有。为什么？因为他们有自己的国防意识，他们有自己的国仇家恨，所以说自然而然是没有问题的。因为他们的观念已经洗到这个地步了。我对谁是有固定的一些民族仇恨，我对什么地方我是必须要怎么样，我必须要爱国保卫我自己的国家。但是台湾目前没有，为什么？因为去中国化去中国化之后，你自己本位是什么？你并没有很深植在当地的一些百姓的心内。所以说你很急躁的想要做成你要做的事情的时候，造成是说你这个可能是原则上来讲你让高中生进入更加严厉的军训，我觉得这是没有问题的。甚至我们在我们的一些教育体系里面国小教材里面有一个某灵或是汉差的这样的教材里面，它里面的教材就写到什么呢？就是我们的党是为了台湾民主自由而创立的。就是直接帮他洗这个观念，可不可以？可以啊，为什么不可以？以前国民党的时代也不是这样洗百姓的观念吗？对不对？那个蒋中正看到那个鱼逆流而上，是不是鲤鱼逆流而上？什么鱼逆流而上？他就觉得他自己要力争上游，对不对？那个金正恩他的孩子可以在3岁的时候骑着白马在白头山去策马狂奔，对不对？这些事情造成都没问题，你要怎么洗都没问题，但是你需要时间，你没有几十年了，30-50年了，一直这样深化下去你是很难去把这样子的观念做到。所以全民皆兵它是一个想法，但是你的国内的意志有没有做起来？那当然是要有这样子的做事情，好吧？
所以说我们在看这个事情之后，我们要看到注意到其他问题，就除了说这个黑熊学院的问题之外啊，还有我们要考虑到就是在10月7号的时候啊，我们驻南非代表处的举办那个国庆酒会的时候啊，那么他那个南非就通知我们的一个驻南非的办事处啊，说他们必须要迁出首都，如果不从，我就直接关闭我们台湾的驻南非办事处。那我们不能说是大使馆，就是你个办事处啊，就是必须要被驱逐出去。那如果你不出去，我就强硬把你关闭，而且它的一个迁离时间啊，直到10月30号为止。说实在，这个时间是很短，你搬家都没有那么快啊，你还光是搬一个办事处，对不对？这个其实是一个蛮羞辱性的一个行为。那老师的一些老铁粉丝啊，今天也跟老师讲说，他们在这个南非办事处附近啊，也收到，他们也知道这件事情了。不过他是中国的同胞了。在这个状况之下，那我们的外交部长林佳龙，对不对？他之前台东市长嘛，落选之后就是高升了，就变成外交部长。为什么落选还可以高升呢？这就是我们党用人为专才，知道吗？他一定有这方面的专才，对，佳龙嘛，对不对？所以他现在在下令要研拟这个反制措施，怎么反制呢？就是把那个南非驻台的一个办事处啊迁出台北，因为台北是我们首都嘛，向哪里去呢？可能 maybe 在新北吧，对不对？台湾长短200公里，你就告诉我迁哪里去有什么不一样吗？有什么不一样吗？那再来就是说，以后如果是说严审那个南非的一些签证，以后有一些英文老师啊，你可能就我就不用你那个南非的老师了，我就改用什么史瓦蒂尼的老师。这个其实我觉得影响也不是很大吧。但是目前呢，其实在南非教师在台湾是蛮多的啦，因为南非籍的教师啊，其实不管是黑人还是白人，南非籍教师不是只有黑人，好吗？他还是有那些棕色皮肤的，也有白人，好吧？南非还是有白人的。那么他现在在台湾有多少名的英语教师是南非籍的呢？大概有5000人。以台湾这么狭小的地方啊，它有几近5000个英文教师都是南非人啊，这个外籍教师啊，其实真的是还蛮多的了啊，真的是蛮多的状态。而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在10月14号的状况之下，我们的海军啊去部署这个雄2飞弹，要紧急去部署在哪里呢？在花莲的港东停车场里面去部署我们的雄2飞弹。这个雄2飞弹这个东西啊，我觉得它摆出来应该是为了摆拍吧，我个人的认为是摆拍。这个东西我不是很懂，但是老师有问过一些退役的一些资深的我们的国军英雄啊，他们是认为是说，一般雄2飞弹啊，你要去检修的这个装检的时候啊，你应该是在基地的内部，因为你飞弹你让别人已经照到你在哪里的时候啊，那人家就会攻击你那个地方。所以说，一般来讲，这种雄2飞弹它一般来讲都是会藏起来的。不会告诉你它部署在什么地方，它在哪个地方附近。那这个事情就刚好一出来就被锁定了。只能这么讲，它的这雄2的弹箱一旦升级之后啊，解放军就直接锁定那个飞弹发射器。我觉得，我不晓得啊，可能是我们的国防部长啊，我们的律师大人他对于这个国防政策啊，可能有声东击西的这样子的策略吧。但是呢，一般来讲，你把国防的一些驻点机密，这雄2飞弹是我们的杀手锏之一啊！你让别人知道这件事情，我也觉得很难去理解这个事情，为什么你要去这么做呢？而在上次我们的2024的利剑 B 之后啊，军演13个小时，其实它带来的一些后续的效应是蛮高的。为什么？因为这件事情啊，其实当然它不可能只有那一天，它是突然决定要出发，因为它可能早在半个多月前啊，甚至是在1个多月前，他已经准备说，我可能要去做这件联合利剑 B 的这件事情，只是他没有那么容易泄露出来。那这个事情，那据我们的一些消息来源，就是说，国防部是早就知道他们可能会做这个事情，只是不知道他点在哪一个点会去做这件事情。但是问题是在哪里呢？问题是在于是说，很多军事专家，包含了一些美国、欧洲、英国啊各个国家去看这一次的联合利剑 B 的演习之后啊，他就发现了。你如果是说解放军围台的军演的时候啊，那靠这么近的状况之下，台湾仍然没有任何的军事反制措施，试图连抵抗的勇气都没有的状况之下，也没有去把我们的军队者开出去跟他对峙的状况之下，你是不是等于默认了中国对台湾的所有的一些领空领海甚至是领土都有它的一个主权性呢？因为一般来讲，你一个国家，你就不会有人在你的这个领土那么近的范围之内，这是已经真的是肉眼就可以看到，肉眼你看到我们陆地的状况之下，然后你的军队没有做出应该适当的反应，你不能只有海巡署出去，你也不能只有几艘驱逐舰出去，你应该是所有军队都要赶快出去去跟他对峙，去保卫我们的家园嘛。但是没有，因为
这个不是老师个人的看法，然后那个是这个各国的军事的专家去看法，就是你怎么都没有去抵抗，你连尝试去抵抗的声势都没有，你就静静的等他演习完。那在中国的这边的看法就是说，你如果已经到这个地步，那它就代表是中国的一个解放军啊，他已经有能力做出来是由训转战，就跟老师过去想第一次的那个围台哈，就是在2022年吧。2022年那一次第一次围台的时候，老师跟各位讲过的，他今天如果围得起来，那么哪一天他就可以边围边打，边围边打，就是围起来之后，他直接把你澎湖就给收掉了。围起来之后，金门、马祖、澎湖、高登、亮岛、乌丘、东引，对不对？大胆到什么这些岛，他就可以一次的给你收回去了。为什么可以一次把你收回去？因为我把你围起来，把你已经包成口袋里面了，而且紧紧包住你的沿海了，然后你的军队都没有出来。那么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一边包着你，我再派另一支部队去把你所有外岛、全部外岛跟离岛，包含澎湖都给你收起来了。请问你部队出得来救援吗？那是完全出不来救援的，因为你完完全全切断了两边的补给的路线。好，一个澎湖岛，它虽然还是有一定的战力，但是它没有补给状况之下，那它就是困兽。困兽之斗啊，其实你就变成四面楚歌、十面埋伏，因为你就是个岛，你出不去。所以说，他现在的中国的一些军事专家都已经确定是说，这次只要完成了，而且台湾也没有任何的反抗，那未来很有可能就直接由训转战。我打了演习的名号，我实际上这一次我就是把你们全部吃掉。那你真的毫无办法都没有，因为金门、马祖那些直接把你就近从厦门把你包了，然后高登、亮岛那些小岛也就算了，上面也没什么驻军，上面的士兵只能放海龟了，那也没什么事情可以干。那你在澎湖状况怎么办呢？你台湾被围了，你澎湖能够救援吗？也救援不了。就在这个状况之下，这个对台湾来讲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问题啊。这也包括了是说呢，这个台湾驻美代表那个于大，然后他在接受 Fox 的新闻访问的时候啊，然后他就称对美国人是说，台湾人准备好要打仗了。这个我也觉得奇怪，这个不是国民党觉得奇怪，我觉得依照百姓的角度也觉得奇怪。台湾人准备好打仗了，那个是什么意思呢？是我们有这些立法院同意吗？还是我们的一些议会同意吗？还是我们有通过公投同意台湾那个准备好打仗？台湾人准备好打仗了吗？这个东西就变得很奇怪哈，就变得很奇怪。到底是谁授权给他这么打的呢？难道我们不打也不行吗？我说实在的，不打不行嘛。那目前为止可能是比较难。而奇怪的状况之下，包括我们国安局局长啊，蔡明彦蔡局长，他也说过，他也不排除啊，那个联合利剑可能会有2024C。那今天此时此刻已经10月20号了，你离到那个2024结束了，你就2个月又10天，等于说你只有70天的时间。那是不是意味着我们70天之内还要再备一次联合军演？这个事情我觉得很危险啊，因为你越到后面啊，其实你的美国选举还包含了你的中东战事，还有在乌克兰战场上的一个变化，要准备打出一个鱼死网破结果的时候，你再让别人来一个2024联合利剑 C 啊，这个 C 可能就上岸了，你知道吗？这个危险性是非常非常的多。而在这个状况之下，在10月15的时候啊，那个海基会的秘书长罗文嘉啊，那个他现在还继续从政，我也觉得蛮有意思的。他也抛出一个26共识，当然呢，26共识其实啊，这个东西这个字眼啊，对方是一定不会同意的，因为其实我们就简单嘛，我们称为大陆是26仔嘛，对不对？你打个26共识，你就是在歧视别人，就算你内容可以，别人也知道你在吐槽他。毕竟我们的台语来自于闽南语的。对不对？我们现在不能讲说我们讲闽南语也不能讲闽南语新闻，也不能讲那个闽南语歌仔戏都不行。我们讲台语歌仔戏、台语新闻，这个也没什么不对啦，对也不对。就像英国有英语嘛，美国有美语嘛，都讲的都是一样。这个形式化的变化，我们也没什么问题，但是就是让别人接受是比较难的。在10月16啊，国台办发言人呢，他们也是建立了一个什么台独举报专线，目前有400多条的线索，但是呢。这其实也很难以去验证啊，比如说你打电话去说谁是台独分子，那你证据在哪里呢？对不对？那其实基本上我觉得还是中国的形式主义在这个国台办的台独举报专线啊，这意思只是敲山震虎说，有人会检举你哦，那你要不要跟我们配合呢？对不对？这个有点像什么呢？有点像那个在港片啊，那个黑社会以和为贵啊，对，第2集以和为贵，是不是？有些事情我们知道。但是呢，我要不要做又是一回事。但当然了，这个台独举报专线啊，大部分人很大的可能大概都是些政治仇恨会去举报的。我觉得不然应该是蛮难的。
所以说在这个2024联合利剑之后啊，我们也看到是说未来的 A 克法现在目前呢也在走到一步，就是说它可能会完完全全的把 A 克法去全部把它终止掉在这个状况，在10月12号的时候啊，其实基本上它的概率一直进行到现在啊，这个概率是比较高的。说台湾未来的两岸之间的贸易啊，其实一旦是 A 克法去终结之后啊，台湾你要去跟中国本土的企业去竞争是非常难的，因为我们知道中国它毕竟它也是世界最大的工业的制造国，占了全世界26%到27%之间。你今天我们的工业品其实基本上过去啊，不一定每一件事情都可以跟中国当地的工业去比拟，因为过去可以，但是现在是不可以。比如说台湾过去的有一些轻工业，螺丝啦、五金啊、电缆、电线啊这些东西，这个东西啊，其实透过时间的淬炼啊，中国其实有能力已经做到差不多了。那台湾能够做到就是规模经济跟你的一些策略联盟，但是随着时间推移啊，这个优势会越来越低，越来越低，越来越低。你这在台湾最多能做就一些特规的一些螺丝不然的话，你其他很多事情是很难做的。说台湾现在的一些小工厂，你能够生存空间已经变得很少了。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也可以看到另外一件事情，就是说呢，证交所在15日公布港商的外资在那个港商麦格里台湾证券分公司结束自营业的服务10月18，也就前2天是最后营业日意思就是说呢，外资在2023年汇入我们台湾294.8亿美元，是13年的新高。但是呢，在这个今年的7月它已经汇出了1875亿，也就是说呢，这个过去在 Q1， 然后在 QT 的时候，那它这个资金一直不断在世界各国去洗。那现在这个状况之下，两岸的无风险是比较大的状况之下，现在我们台湾很多外资都已经开始汇出去了，开始要撤离。撤离原因有很多不见得是因为两岸的危机，当然还有其他的世界的一些风险比如是说南海危机比如说是朝鲜危机这都对亚洲的一些资金的链可能都会有问题。所以汇出去了，不代表它只有两岸之间的问题，但是呢，你不可讳言的就是它是一定有它的一个风险性。毕竟如果两岸它发生了一个战争之后，人民币是不会有问题的，有问题的是什么？台币。因为台币怎么转换成人民币去使用，这个汇率是不是有一定的保障了？这个目前是没有的。你要说香港都没问题不一样，香港它的锚定是跟美元挂钩的，所以说呢，当香港回收这个状况之下，他们是过了好几年的时间，不断去协商，然后你的货币怎么样继续，谁是不是叫汇丰银行继续去印，还有就是那个跟美元挂钩是不是持续，还有就是说你的银行怎么去交接，这个香港在97年回收的时候，他们已经经过了很多年的磋商，很多年的准备跟移交，所以才在1997年的7月1号，那么他们才去换了国旗，然后开始进行了交接，这个是不可同日而语的。所以说，其他国家会担心在台湾的一些资金的安全这个是可以去理解的。所以各位要去记得那个台湾现在的状况是比较严重的。而在另一个状况就是说什么呢？另一个状况就是说北韩他这次我们前2天有谈到是说他炸毁了南北韩之间的一些边境，那他们也开始公布了，就是说他们所谓的一些南韩民间的一些无人机这个事情就被北韩戳破，就是什么样的？因为飞过来的无人机是军事无人机的残骸，因为他们把它击落了嘛。那北韩就警告南韩，如果再侵犯就被视为宣战。那有没有炸断那个桥，也不影响他宣战，影响，因为没有那条桥，他宣战，那北韩是可以主攻，因为为什么？因为你人进不来，你人没办法跨过这个边境，然后很轻易的去攻进去北韩，但是北韩可以就地发射火箭炮去横扫你的这个首尔。那难道首尔他不能去横扫北韩吗？有2个困难，第一个困难是什么呢？第一个困难就是说，你北韩能够损失的东西是比南韩来的少，但是北韩射过去横扫南韩的时候，南韩损失比较多。第二个就是说呢，南韩它是有一定的那个防空系统的，但是它对火箭炮的防空系统并不如像以色列这种穹顶一样那么样的坚固，所以是说它的抵抗力也是没有这么的好。再来就是北韩它有核弹，那核弹会不会打到南韩？其实这个概率是不高，但是它毕竟它有，你把它逼急，它什么事干不出来。所以说现在把它炸掉之后那北韩就很容易去谈的什么？你再跟我讲，我就跟你宣战，宣战代表我可以攻击你，因为他们有4个旅在边境那边，然后随时准备可以去反击。所以这个东西就变成是说你过不来了，那我就可以远方去打你。这就像什么呢？
就像楚汉相争的时候啊，刘备就归在那个地方，不是刘备啊，刘邦就归那个地方，一直叫战项羽，你来呀，你来呀，你来呀，对不对啊？但是呢，互相过不去，在鸿沟那个地方，大家互相过不去，那就没办法啊，就没办法。说这个是天然的天谴的问题。说韩朝边境啊，那个韩军在韩朝边境也是举行了火箭演习，哦，向半岛东部进行了实弹发射，哦，这个东西就是互相来去做什么呢？来去做一些威吓，哦，还去做这些。彼此的说我是有能力打你的，但是实际上你真的谁能打谁哦，打下去的状况之下，你就打到背后的靠山，他愿不愿意支持你？也就是韩国后面的俄罗斯愿不愿意支持朝鲜？那南韩这边美国跟其他国家是不是愿意去支持南韩？这就有很大的一个差别哦，这个就是变成很大的争议点在这个地方了。而从亚洲过去之后啊，我们看到在一些南美洲还有一些其他地方。这我们之前谈过阿根廷啊，阿根廷的恶性通膨啊，它变得比较严重。那在他们的新任总统的米雷伊啊就任之后，我们知道他已经大幅的压缩了政府支出，然后呢用休克疗法去做，有没有成效呢？那按照实际的表定来看啊，阿根廷在8月的通膨率是降到3.9%，过去是几十趴，甚至100%去进行，但降到3.9%啊。但是问题就在于是说这个效果是没有用的，因为物价本身是你的货币已经没有价值的事情，而且完全无法去做很好的通货。在这个状况之下，在阿根廷啊，它就有一个省叫拉里奥哈省，他们就变成了什么呢？自己发行的货币取代了阿根廷的披索。这有点像什么呢？这有点像在那个以前的国共内战里面啊，这个共产党哦，他们有发布自己的人民币啊。以前毛泽东他是在他自己占领那一块哦，是发行他们自己的货币，然后当时在他们自己地方是可以通行的。那阿根廷这个事情也是一样，拉里奥哈省啊，他们也发了一个货币，但是只能在那个省去运用。然后为什么呢？因为那个省它基本上它所有的开支都是必须由阿根廷的政府呢去统筹款去拨给他钱，但是因为阿根廷政府本身没有钱了，所以他统筹款自然没有办法去发到这个省上面去。那省没钱了，你怎么去发这些薪水维持他们的日常开支呢？就没有办法，就变成省他自己印发了货币，而且并且声明他们的货币是跟那个阿根廷的披索是1:1的。就是说它等于是可以替换的，只是因为省政府它本身是没有钱，等于说他们做什么呢？做成一个非常不好的一个开始，就是什么？做一个内循环的示范。就这个钱等于披索，但是呢，你出了这个省，你这个钱是不通用的啊，这个就变成一个纪念币了，就不能通用的。你在这个省里面哦，那商家使用这个地方可以流通，但是这个货币一个差别就在哪里呢？你必须要有人去担保你，哦，你可以拿这个钱之后，我可以买到其他东西才有用。那你在地方商家去使用的状况之下，你地方商家收到百姓的来的这个钱，那你这个钱你不能去省外去采购啊。他那个省又不是说我所有东西100%自产自销，是办不到的。就变成是说我今天要去买一些什么牛肉啊，我去买一些蔬菜、青菜、水果，我要去买一些的五金器械啊，你不可能在省内他们自己省就去做生产出来，就变成我要去采购的时候，我没有钱采购，因为我收到的是省里面发的一个代币啊，就是假装是披索的货币，那我没有办法去把它变成可以交流的货币的时候，那这个事情就变成一个很封闭的内循环，到最后有可能会引发了他们更恶劣的一些经济的危机，因为钱不等于钱，因为钱不等于钱的状况之下，那你要以后怎么样去摊出来这个所谓的这些法偿效应的啊，这个就是很大的争议。而且加上你的披索如果继续的下跌，继续的贬值的状况之下，那你自己跟它1:1挂钩，你也贬值了，那是不是两边一起死的状况？这个事情是有的状况。所以这个状况其实非常不好，非常不理想。而在另一个状况，我们回到是说，在美国大选是一个蛮有趣的一个事情。那下周我们应该会宣布我们的这个对于美国的命令名人堂，我们来分析一下川普前总统跟贺锦丽副总统，那么谁能够比较大的概率啊，可以赢得胜利？刚刚我们之前也说到啊，贺锦丽她的胜率是比较高的。那到这个状况有没有改变呢？应该是没什么改变了哈，但是我们还是可以分析一下，好吗？所以预告一下。但是从美国大选里面，我们发现几个很有意思的事情。第一个就是贺锦丽，她提高了什么？她提高了她要准备说当选之后，她提高零元购的一个额度啊，过去的额度可能几百块美元，后来就给你提高到1500块美元。
就是说你都不用被关啊，这个变得为罪。那这个东西它在讨好谁？我是很难理解。你增加别人的那个零元购的一个门槛，那你会促进经济发展吗？你会让其他的一些商家愿意支持你这个策略吗？我觉得贺锦丽他真的是一个蛮荒谬的一个总统候选人。但是你说贺锦丽荒谬，那川普就很有智慧吗？也没有。为什么会说他很没有呢？因为有人就问他说啊，川普是说，那如果是大陆去犯台的话，那你要怎么处理中国呢？那川普不是说我要派兵过去支援台湾，也没有。他说什么呢？他就说我就要针对中国课征最重200%的关税，因为他号称自己关税人嘛，那就蛮有意思。就是说大陆打台湾，然后你课征中国关税，那我是什么东西？我们台湾是什么东西？我是关税品还是我是商品吗？魏东老师意思吗？而且最有趣的是，就是如果川普上去之后，继续对中国去说中国犯台之后，那中国就被课征200%关税，就等于中国犯台的成本变得很低。我没有成本了，我收台湾，美国不会参与，因为他直接扣200%的关税，等于说美国他不会参与收台的问题。那中国太赚了，这个血赚，各位你知道吗？台湾很多人支持川普，我都觉得你们脑袋是有问题啊。就是如果他的策略就是说大陆犯台之后，然后川普就说我就要针对中国课200%的关税来惩罚他，那等于是中国没有成本，你知道吗？我不用过去国际成本，他也没有说我要对 SWIFT 去封杀你，把你踢出去跟俄罗斯一样，我也没有说什么东西，我就很简单一件事情，我就针对中国上面课征最重200%的关税。最重200%的关税，那等于说它上有封顶了。中国的风险就是200%的关税，那对中国商家有没有影响？没啥屁影响，因为关税是进口商要去付的。等于说，川普提高关税之后，要去支付这个代价的是美国进口中国商品的一些商家，然后最后把这个关税成本降到什么地方？转嫁到消费者身上而已。那美国通膨再起来而已。美国通膨它有很多的原因造成，最大的原因是因为它取得中国商品的成本变高了，而他们必须要中国的工业生产品。那在这个状况之下，他们通膨才会变高。毕竟这个美国他们自己有能源的产出，所以它不是能源的问题，他们自己也够吃，只是他们没有东西用。我要用工业产品，我要用这些家电任何一项东西 made in China， 那么我就要付出更高的关税来去取得这个东西。所以说，川普如果上去的话，那开玩笑，按照他的一个策略，那收台湾简直是怎么样？对中国来讲是易如反掌，你知道吗？超简单的、超轻松的、没有压力的状况之下，他就可以上来了。那贺锦丽上来收台湾有没有压力呢？贺锦丽更有智慧，他说台湾有自我防卫的一个权利，意思就是说呢，你自己打吧，干我什么事？你有权利抵抗，对你抵抗了赢就抵抗了赢，抵抗不赢那就是结束吧。所以说。这个状况之下，那个哈里斯讲的人是晦暗不明，但是川普讲的就是什么呢？完全自暴自弃，就是把我们牺牲掉，是他100%的一个决定。所以说，我觉得这个实在是非常的一个荒谬的一个状态，就是居然没有人去质疑这件事情。各位你知道吗？他如果犯台只有200%的关税，那简直是太低了，血赚了，赚到一个翻过来啊，真的是很夸张的事情。而在实际上选举状况之下，他们在7大摇摆州啊，那他的一个民调。那基本上他们的互相啊，川普跟贺锦丽啊，民调只差1%。那这个是不是代表川普很容易当选了？我觉得现在选举前呢，很多的名嘴他们都本身就有政治的倾向，这个无可厚非啊，他们各自支持的人，像老师在 YouTube 上面也看到很多的一些主播啊，什么某某时刻啊，他们本来就支持川普的，那个没有什么问题，他说川普一定会赢。那去年上一次他们也说他会赢嘛，那问题是他赢了之后能够对美国带来什么？这老师有去看看川普他在其他的访问的，其他电视节目的访问那有人问他是说啊，那现在如果大家不使用美元了，那么对于我们美国经济的话，是不是会有影响？对我们美债会不会有影响？我们川普老先生讲的很有智慧的话，他说这个商业上是自由的，你可以用我们的美元，你也可以不用我们的美元。但是呢，如果我当总统，我当回去总统的话呢，我就跟他们讲如果你不使用美元，那我就课征你关税。等于说你去美元化，那么我就课征你关税。所以说你不得不使用美元，我也欢迎你把东西卖到美国来，但是呢，你只要是进一个开始转换成不使用美元，我就课征你关税。因为川普想用关税来去碾压所有他无法解决的跟可能解决问题，都用关税来去解决。所以说，现在美国很多经济学家都开始说川普上去的话，就有可能怎么样呢？造成过去的经济大萧条的发生，也就是过去的那个胡佛总统的时候，就变成关税壁垒，造成美国经济大萧条。
那这个状况有没有可能在川普如果他又回来当上任之后也会发生的事情呢？这概率是比较高的。为什么？因为川普啊，他在之前上任的时候啊，他其实是做了一系列对中国的措施，但是后来为什么没做到底呢？那是因为遇到了我们的新冠疫情，所以很多事情啊，你是没有办法当下就立刻去进行，你要先把国家内部的瘟疫啊先解决掉。好，这任何国家都是一样。啊，虽然呢，他们国家口罩发给百姓口罩不用钱，我们还需要花几百块钱，但是呢，毕竟啊，我们都要去照顾自己的国民，所以那个时候你关税是没办法打到底的，因为很多的东西你是必须从中国去采购啊，你不然的话，你一些什么一些防护服啊、口罩啊、消毒液啊、消炎药啊，那些很多东西都必须从中国出口，那没办法，那到结束之后呢，他也下台，那个也是没办法的一个事情。所以说，现在我们看到这些事情啊，就变成是你拜登总统，你在后来你要起来的时候，你也没办法做这些改变，你只能延续川普的一个政策。那整体来讲哦，就变成很多的混乱就要产生。那你现在再去重新再把关税继续在原基础上继续再提高，那这个问题其实对美国经济啊绝对是一个毁灭性的打击。而在这个状况之下，是不是所有美国人都知道这件事情呢？其实也不一定啊。比如说像那个伊隆马斯克，就特斯拉的老板哦，他就在这个最近的一些造势活动上面呢，他就说哦，只要愿意签那个什么，签那个这个什么挺川普的请愿书啊。他就随机在这些请愿书里面啊，选一个人，连续18天，每一天送100万美元，100万美元哦，那他就去送，直接送给你。那这个事情一出来，大家就这个一直哗然，你知道吗？公开的贿选在台湾是违法的，但是在美国是合法的，就是说你只要签了啊挺川普的请愿书啊，那你就可以得到100万美元。就有没有拿到呢？还真的有人拿到哦，在那个前2天他就有人直接抽出来哦，就得到了当天当场就得到100万美元哦。所以这个事情啊，当然对整个川普的士气有没有影响呢？答案是没有什么影响的。为什么？会支持你就会支持你，不会支持你也不会支持你。会填请愿书的也是为了100万，也不会见得支持你。所以这个贿选的状况，其实在美国我觉得效果是比较差一点的。你不如说我当选之后每个人发一罐牛奶，这个我觉得可能比较实在一点。你只抽100万，那别人还是可以写贺锦丽，然后再去填你的请愿书不就好了嘛？啊，这个没有办法有强制力的。但是自然而然的，他去这个马斯克他去投资给川普的一些金额什么。政治现金是比较多的，比如说他已经捐了7500万美元去支持了这个川普，就特朗普。那所以这个是比较特殊的。当然了，他现在也有一些问题要去处理，就是说，现在特斯拉的自驾软体啊被调查，他10月23号的时候啊，他也要去公布他的财报。所以说，我觉得啊，这个马斯克啊，他现在要准备，为什么他去一直不断去支持川普啊？他希望川普当选啊，其实很大的原因应该也是因为他自己可能有一些东西需要政治力的介入，他才有办法去度过的一些难关。那这个时候可以交易的对象，对他来讲就是好对象。那如果贺锦丽不愿意跟他交易，那他就不是一个好对象。所以他到底是选什么为主呢？其实还是选利益为主了。但其实我们可以成平而论啊，这2个人谁上去啊，美国都完蛋了。好，如果你今天有第3个人呐，那我觉得那才是对美国最好的事情。但是只有这2个人呐，我觉得美国未来都是完蛋的事情，好吗？那至于他们怎么完蛋，我们在下个礼拜我们看到命令名人堂的时候，我们再跟各位讲这个到底谁上去那个美国会完蛋，好吗？而现在美国全美国42州已经投票开跑了，他们可以做一些邮寄的选票。那也按照这个投个广告经费来讲啊，民主党的广告经费是比共和党多3亿。那目前贺锦丽的支持度啊，在统计的出口民调里面，那大概也只有50%，川普49%，说这个不算是领先，不算领先。而在宾州状况之下，他们有去做一个那个饼干啊，就是一个是共和党的脸啊，一个是民主党的脸。那呢，这个东西就去销售，然后来看谁支持谁比较多。那目前为止呢，川普是比那个贺锦丽多21000块饼干是领先的，在宾州那边是领先的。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看到这个也包含了是说赌盘在赌盘里面现在川普的赌盘的胜率是高达59.6%，啊，贺锦丽是40.4%。那这里面是因为有一些比较大的投资的赌盘比较大的钱的人 all in， 然后9亿美元，然后要赌川普会赢啊，这个状况其实风险是比较大的。为什么？因为你赌了。一个人赌这个人赢得太多的话，那么你庄家要赔的就会多。说这个状况之下呢，你就有可能让这个很多的数据会容易失真。而在这个状况之下，在美国它里面也包含了是说，现在美国的军工企业雷神也被美国政府罚了10亿元。为什么呢？因为他在美国的账本上面
虚报了3套爱国者飞弹的出货记录，也就是说他没有出货，但是呢，他去跟美国政府去请款。这个就被美国政府所发现了，然后还有10亿美元。那当然，雷神这间公司啊，它本身的老板是哪个种族的，我们都知道哈。那个大概就是这个状况会产生。而在这个状况之下，在10月18的时候，美国财政部也去公布了什么？美国2024财政赤字啊，将突破1.8兆美元的大关到1.83兆哦，就是增加了很多，比去年还增加了8%哦，就变成史上第3高了。而美国的全年债务啊，就会冲到1兆美元。那目前美国的这个债务总和是35.77兆啊，比去年度又增加2.3兆美元。我告诉你啊，讲到2.3兆啊，几兆我们都没感觉的。为什么？天文数字你还有什么感觉吗？好像多了2.3块一样，没有什么感觉。但是实际上，美国的税收啊，跟大清朝一样，你是根本就是入不敷出的。你只能继续欠债欠下去，你没有办法去挽救你的债务失控。所以说，针对这个中国北京大学的那些经济研究院院长啊，也有我们台湾跑过去的那个林毅夫啊，他就说啊，按照市场汇率的 GDP，2030年前后，中国的经济规模啊将超越美国。2049年的世界经济中心啊将会在中国。2049年距离现在几年呢？哦，那还要大概25年，所以那个时候我都很老了，那个交给下一代去考虑这件事情了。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你整个中美关系是非常的复杂，美国没有办法有一个策略去挽救他们自己，也没有策略去挽救亚洲的一些变化，更没有能力呢去抵抗了什么？抵抗了这些战场上的一些变数。所以是说，在这场选举之后啊，人家觉得美国是不是就安定下来了？其实按照目前来看呢，是比较不会的，世界还会继续乱下去，因为你没有人可以真正的去压制。连中国都没有这个能力去压制，为什么？因为中国只能保护自己没有问题，但是他不能够让全世界都听他的话，这是很难的。过去只有一个国家可以做到这件事，那就是美国。因为2战之后他独强，大家都快死，只有他独强，就当时的美国占有全世界1半以上的 GDP， 所以他可以号令全世界，那是没有问题的。那即使换到中国最强盛的元明清3朝，甚至在唐朝，中国也没有能力去号称让全世界听这个中国的话，也没办法。这个人类有历史以来啊，这只有美国曾经达到让全世界可以听他号令。但是这样子的辉煌能不能再回去呢？这个肯定是回不去了。不是美国人没有智慧，也不是美国人这个太愚蠢，而是美国已经丧失他的立国之本工业。因为美国最强的其实不是在于它的一个政治制度，最强的而是在他们结合了世界的精英，曾经创造世界最强大的工业体系。他们这是比英国的这个工业能力还要更强大。所以美国的强大是在于它的工业，但是在他们的一个特殊民族掌握他们的经济之后，他们把工业这些又脏又累、又粗重的工作，然后又转包到成本比较低的地方之后，那么美国就已经失去了它在世界上领导地位的核心，这是肯定的，肯定刚定，就绝对不会改的一个事情。这个各位一定要去了解，好吗？好，等一下我们休息一下，我看一下各位有什么问题哈。藏经阁里面直播，藏经阁里面直播，藏经阁直播什么意思啊？我不知道什么意思啊。藏经阁直播我没有藏经阁里面直播啊。两个美国大学误2头烧，东方意式毗邻，台湾核社会煮沸，现在都已经在火上烤了。我告诉你，台湾现在非常危险，只是没人敢告诉你了，因为这不能讲，有些事不能讲。今年澎湖部队裁军15%，还裁啊？你再裁，你干脆直接投降，举白旗算了，那是没办法的一个事情。哦，这台湾4军军演1天就结束了，没能力打台湾，人家由训转演，简直一句话的事情了。以色列跟伊朗爆发核战嘛？核战不至于啊，核战还不至于啊，因为这个等一下我们今天不知道有没有时间讲到啊，就是那个以色列的核设施啊，好像被人家挖出来了，这个事情就变成大家都会有一个恐怖制衡啊。这个我觉得以色列的核设施它被人家挖出来剖出来哈。那可能也是跟美国可能有关系，可能我猜测的。为什么呢？因为大家就会投鼠忌器。我知道你伊朗核设施在哪里，你也知道我以色列核设施在哪里，大家互相来干一场，那大家一起玉石俱焚，这当然是以色列不愿意的一个事情。中国大连更发行各种货币啊，游击对货币啊，这个有啊，这个应该是，这不是对岸同胞，台湾朋友都知道的事情。那真的是，我觉得李登辉你这个智慧真的是非常超群哦，讲什么你都接得上，我就觉得你超厉害。
我真的觉得你超厉害，你到底是怎么有办法可以什么事都接得上？你真的太厉害了。哦，你支持哈里斯，哈里斯哦，哈里斯没什么好支持的啦，他这个真的是一个哦，我跟你讲个很粗俗的，我们自己的直播我自己讲，那个选川普就选个老番颠。选贺锦丽你就选了一个蠢妇啊！我不是歧视女人，而是贺锦她就是一个蠢妇，她真的是一个愚蠢到家的一个女人。她这个人呢、她是男人的话，就是一个愚蠢到家的男人。她脸上写2个字就是愚蠢哦。这个我真的可以讲这件事情哦，这没办法也没办法。特朗普之后，美国有一阵子内乱嘛，要看他输几票，看他输几票了，好吧？关税有影响的外资不好干内贸会有。贺锦丽民调大幅下跌，民调在现在已经不准了啦。因为你到这个地方了，剩1个月了，民调只能参考他的已经没有太大的一个的依据了。这个其实不用太去想这件事情。但现在还有人在网络上说，那个贺锦丽已经被那个保守派唾弃了，左派唾弃了，左派全部支持共和党。当然了，左派本来就支持共和党的，我也觉得一些主播那标题蛮有意思的。台湾的台湾2个首都都认怂了，2首都认怂，首都是认怂什么东西啊？可能我不是了解啊，不好意思。大老板被起底，找去大陆做生意轻松，那个没办法。我的背景是长津阁没有了，因为我觉得之前的背景看腻了，所以我就自己做了一个新的一个背景，这个是 AI 生成的啦，好吧？那不要太在意我的背景了，大不了我下次换回来嘛。但是我说 AI 生成了，我只是换环境而已，好不好？这个总是要换点环境的，好吧？换环境的。贺锦丽选书还是能当总统，那川普除非川普提前驾崩，不是那个什么那个拜登提前驾崩了，拜登如果提前驾崩的话，他就可以做出来了。中国外贸会下滑吗？中国外贸会下滑吗？不容易不容易这个是比较难的事情其实各位你要去知道一件事情，中国它强的地方就是在于是说，它人他妈有够多，你知道吗？中国它本身的科学家够多了，它科学家已经到了越来越饱和的地步，但科学家不嫌多了。现在世界的天秤是完完全全站在中国这一边，因为它有1年可以产出1300多万个大学毕业生。你知道吗？1300多万个大学毕业生，你找1/1000的天才进入去研发、去生产，现在包含了比如说一些光刻机用的材料，在中国正在突破，也包含了各种工业的一些本来在西方所垄断的这些材料跟技术，其实中国本身就已经能够自产自销，已经非常多的一个幅度了。你现在能够讲出来，将来讲光刻机中国不是做不出来，因为你可能误解一件事情，光刻机是中国做不出来的技术吗？不是做不出来，而是专利你绕不过去。这个你只要能够跑一遍其实大家就可以抄出来了。抄一个机台没有什么了不起，但是那是艾斯摩尔的专利，中国不能够做，懂我意思吗？所以说不是中国做不出来，而是中国不能做，那他尊重这个专利。为什么中国不像以前用抄的、用盗版就好？不行。为什么？因为中国的专利现在是世界最多的，你去盗版人家的专利，别人就盗版你的专利，但你杀敌1000，然后自损8000，你何必干这个事情呢？所以说，中国必须在这个智慧财产权上面必须踩住脚跟，它才能够是说，它以后所研发出去的东西，它对全世界一些违反它智慧财产的人可以进行制裁，这是2回事的事情。但是中国有很多东西，比如说我们氮化镓啦，或者任何一些涂层用的材料啊，或是细晶啊，那些他们都已经有很长足的发展，因为他们的工业能力是他妈的有够强。我跟你讲，这个真的是不是我这讲的很粗俗，它是真的有够强，强到你难以置信。所以现在你说什么东西都要去国外去研发才能得到最高阶的科技，那你还停留在10年前甚至20年前，这个亚洲对于欧洲跟美洲他们之间的一些科技力的差异，你留存到现在的既定印象。而现在事实上你不大需要，大部分的学科你是不需要跑到国外去镀金回来，然后再回到中国，因为中国很多海归回来了，你是找不到工作，找不到工作原因是什么？是你的技术跟不上他们国内所需要的范畴。所以是说，你即使你念了哈佛回来，在中国你可能还是只能教英文。为什么？因为你的技术在人家那边不是顶尖的，就少部分的一些产业它是在美国在那边镀个金回来之后，那别人愿意让他进入到研发团队，那个是学术人才，那这个是不多，你可能就几千个人可以进去在这个体系里面，而且你必须要通过他们的政审，你不能拿美国护照。所以很多事情，各位我们看到的眼睛看到的事情是别人没有直接告诉你他们有多少东西有竞争力，因为
大鸣大放这件事情，不是每一个人都愿意去做，闷声发大财的事情是比较多人去做的。比如说，你可能不知道，台湾在过去你的电缆电线是世界最强的，比如说我们太平洋电缆世界最强的，但是现在就没有敌手吗？它还是有敌手的。所以很多事情啊，你现在把你的所有东西放在欧美，说他们有最先进的地方，你要去学习别人，那是你过时了。我真的很明白告诉你一件事情，老师在这个事情上我做了很多研究，比如说老师有问过一些留学专家，专门做留学还有很多事情的，他们且花一个大学生，你要到美国去进修高等学位，你少说要花个200-300万人民币的一个收入。这的资费去让一个小孩去海外无论是欧洲或者是美国，你至少花个300-400万人民币的成本，你才能够把他那个学程学完，毕业回来领多少？8000到15000人民币。你花了300-400万人民币回来，他就领8000到15000人民币。为什么？因为除非你是高精尖。不然你到国外回来是很难。而高精尖，第一个现在美国封杀，第二个他们本身在研究的东西，很多东西是参考中国的论文，然后再去建立他们自己的论文。很多事情你现在再去想去欧美发展，完蛋的，一定死翘翘，跟你打包票的事情，好吗？川普副总统都没有用了哈，川普副总统那是没有什么用的，他的副总统万斯嘛，他就是一个草包，没有什么用的，好吗？然后那个我们不要再讲话，我就过不下去了。所以我们看到中东的地方我们回到世界的其他问题，在中东的地方，中东现在黎巴嫩无人机突袭了以色列总理的住宅，代表是说呢，你现在斩首我们的真主党，那么当然我们也可以斩首你纳坦雅胡。说在10月19的时候就有3架无人机从黎巴嫩方向进入了以色列境内，2架被拦截，1架躲过去了，然后呢撞上了当地的建筑。等于是说呢，他现在第一次被拦住了，但是第2次、第3次、第4次呢，有没有可能他的零件在当地直接在以色列里面组好，我不用从黎巴嫩飞过去，我就直接在以色列内部偷偷组装好，然后我直接去暗杀你纳坦雅胡呢？这个概率是有的。各位讲不要想这个是没有这个状况。就像老师在2019年的时候跟各位去讲过，为什么美国要进大疆无人机？其实当时我并没有是说这个方法是错的。为什么？因为你当大疆无人机可以在美国四处都有的时候，那么它的确有可能可以把它放起来变成一个攻击性武器。当时很多人跟老师讲，老师无人机要变成攻击性武器那都要100万美元以上的，那个没办法，大家根本没有这个状况。你看现在大家有没有能力？大家现在都可以去载着农药去喷洒几百亩的农田了。你说他挂几个机枪有什么问题吗？没有什么问题。所以说他进美国去进大疆无人机，我觉得他这个政策并没有太大的错误，而且我觉得并没有太大的错误了，只是他有没有一点矫枉过正，那都是另外一回事。所以说在这个状况之下，那个什么纳坦雅胡他也是比较紧张，他说我誓言怎么样呢？我誓言要去把他们全部把它消灭掉。这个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状况。但是这个状况，他把这个以色列的纳坦雅胡吓一下之后那对于整个局势有没有帮助呢？其实在10月20号的时候美防长就是那个奥斯汀黑人那个奥斯汀他就有说希望以色列减少对贝鲁特及周边地区的袭击，就黎巴嫩那边去做袭击。那为什么呢？因为他觉得那个地方伤亡太高了，是不合理的。但是纳坦雅胡就说不行，我不接受就是我一定要怎么样呢？我一定要积极的把他们消灭掉，那个所有的一些真主党跟他们后继人全部消灭掉了，我们才能止战争。这个有办法吗？这个没办法的。老师还是维持一样的看法。哈马斯是什么？哈马斯就是一个精神，你没有办法消灭它，你只要杀了一个哈马斯，后面就长出3个哈马斯。谁种下仇恨的果实，必定摘取悔恨的结果。这个是在过去的历史学家都已经讲过的事情，其实放在现在一样是见准的。你只要毁过别人的一个地方，别人一定会给你去做永恒的报复。就像日军侵华，日军侵华的状况之下，你到现在二战都离了多久了，对不对？这被一些杀害了，这些遗孀都已经一个后代都已经翻了几代下去了，翻了3、4代下去了。你说现在日本再来，你现在中国人会不会抵抗？那打到你家不知道是谁最好希望日本明天就开始侵华，对不对？他保证这个打起来肯定不会留情的，是不是？就在这个状况之下，你要去消灭真主党这是不可能，你要消灭哈马斯也不可能。纳坦雅胡也知道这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是说呢，现在大家都很明白一件事情是什么呢？纳坦雅胡要在美国大选之前，希望能够打下一片大大的疆土，然后新总统上来最好是什么？最好是那个特朗普，他就可以承认以色列打下来的现在所打下去的加沙走廊，还有一些黎巴嫩南边的领土都是属于以色列的领土。
他现在最希望是做到这件事情，说在这个岁末之月他的攻击力一定会想办法继续往前突进，但是他突进了，我们也看到他也真的是突进了，但是只是被消灭了很多人而已啊，就没有太大的成功。你轰炸可以，暗杀可以，但是你地面部队要过去目前还没有很成功的一个效果，你只能在加沙走廊那边取得他那些老弱妇孺的一些战果，但实际上其他的部分你要再进行是很难的。但是他现在就要赌。特朗普上来之后，会不会承认加沙走廊以南的地区是不是都是属于以色列的，在这个占管区？那这样子纳坦雅胡就胜利了。但是联合国肯定不会同意，因为你片面改变了这个以色列的领土之后，那么就如同我们之前所预测的，俄罗斯一定会把乌克兰变成他会变成回去他的领土，因为这个是没有办法的。你以色列这么干，那俄罗斯是可以这么干，中国去打首尔、武统台湾，他也可以这么干，他怎么干？都有潜力，你只要敢否认，那么以色列就必须把领土还回来。这以色列即使把领土还回去了，那俄罗斯也不会退兵，那中国也是要武统台湾。所以这个状况其实就变成一个很复杂的一个状况，就是以色列他想要做的事情是赌美国胜选者是谁。如果是贺锦丽上台，贺锦丽就应该是不大会去那么容易去承认。你那个纳坦雅胡要去占的那些加沙走廊这些土地，这个是有点困难啊，但是不见得不会啊，但是有点困难。我相信谁上来都会优先考虑犹太人他们的利益啊，因为这是既定的国策嘛。但是我们看到这个雷神这个状况之后的一个贪污状况啊，我们就可以猜测以色列现在的一个本身的经济跟他的一些资金啊，应该是吃紧了，不然没有需要用到是说你可能在其他地方赶快把资金回收回来的一个状况。而现在也包含的是说，现在很多国家已经拒绝去军援以色列，比如说澳洲吧，澳洲在今天他就有去审查，就开始审查加沙冲突以前，他所批准澳洲对于以色列的军事出口许可证，包括有60%有66项。所以现在开始各国都要断掉以色列的军援，那除了美国嘛，美国跟英国央格鲁中亲会这两个好兄弟是不能停手的，因为他停手的话，他们经济就完蛋了。会有这样的问题会去产生，就是你以色列到底有什么样的问题你是不是已经正在开始发生了？而这个事情啊，我们就很简单讲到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就是以色列他自己的一个经济状况是不是产生了很大的一个问题呢？其实啊，我们就发现。以色列它 GDP 啊，在2023年第四季，因为今年满1年嘛，但是它在去年第四季，它的 GDP 啊，已经季减19%，一季减19%。为什么以色列明明在打仗，它却没有发大财，而反而是说它的 GDP 最后一季的时候，它减19%呢？很大原因就是因为打仗是需要人的，你人必须要出去打仗，所以说你的全民皆兵的状况之下。进行了战争，无论你去往加沙走廊还是往黎巴嫩过去，你是不是需要军人？你有军人就需要受训。那么你原来在以色列内部上班的这些百姓，你是不是无论你是谁，你是高精尖的，你是教师，你是任何人，你可能除了那种传统教义派的那种犹太人之外，你不用去当兵，其他人你都得去当兵的，对不对？在这个状况之下，你将会影响到你的 GDP 啊，会受到比较大的影响。而它科技业的员工流失也是流失了10%，这个是非常非常严重的事情。而在他们2023年第四季啊，他们在以色列的国内私人消费总额也下降了27%啊，27%。那在2024年的我们年初第一季啊，2月份的游客数量也只有前一年的，就是2023年2月份的20%。等于说你外来进来的游客基本上等于清的差不多了。但是你国内生产的这些百姓也被你去削减了很多了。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它就变成是说我国力会越来越空虚，我越打就会越少。这就是什么呢？这就是老师之前跟各位去讲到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就是你的国家的体量不够。你以色列这么小一个东西，你要去往外扩张这么多，你一定会犯跟日本一样的错误。日本当时为了让他们日军在全世界各地去打仗，他们不断的在国内输出这些男性输出这些军事武器、粮食，导致他们的便当就变成太阳便当，就是白饭之间摆一个红酸梅。为什么？因为所有物资都要尽量的往前线去迈进，对不对？那你往前去迈进到后来，你连在外的日军也吃不饱。各位有没有看过阿信？阿信以前那个感恩的心，那个阿信知道吗？那个阿信啊，他的那个老公啊，就是在前线饿死的。为什么？因为你没有粮食，那你后继无力，你打下大的疆土，但是你没有办法去统治。
当时如果他真的是好好的去跟那个溥仪合作，把东北3省全部把它经营的活灵活现，当然也比较难因为毕竟那边有张作霖张作霖、张学良在那个地方，他要经营东北是有困难的。但他如果真的炸死张作霖、张学良之后，张学良跑掉之后，他好好把他占领的地方，包含北京跟南京，都把它经营好的一点的话，那么也只是中国建立一个新的王朝，那必然他后面的战力是比较能够持续的，但是他没有。那以色列有没有？以色列也没有。所以说，日本的一个错误已经显示在以色列上面他没有办法去支撑这件事情，所以他就产生了他现在所能够去推出去的东西越来越少，那别人给他的军援也就越来越少，他能够去压榨大概也是只有从美国、英国这些政治已经渗入进去的这些人来去提供他这些资源，但是有限。为什么？因为寄生虫的宿主如果本身都很虚弱了，那么这个寄生虫它本身也不会太强。这个是一个双向这些考量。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所以我们要看到以色列的战场上面是非常非常的困难的状况会越来越出来。但等于是说，以色列他会做什么困兽之斗？他一定会想尽办法把事态更加的恶化，不恶化下去他就死定了，他所有东西就被功败垂成。为什么？因为伊朗他现在要退出这个什么核不扩散协议，也包含的是说他已经准备好去作战。那其他的一些穆斯林兄弟他们也开始团结起来，因为都差不多做好准备了，做了半年1年的时间。该准备的准备了，因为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他的不但现在以色列的不但他的铁穹已经破了，可以亮血条之外，他连无人机都可以飞进去以色列里面等于是说你还可以破甲。你亮血条又被破甲，降低防御力之后，那么请问一下，3台无人机可以2台被拦下，1台装到他们的那个什么国境内？那伊朗以他的国力，他出1000架无人机，不要那么高端了，1000架无人机，请问一下，你要怎么去打他？你很难去防御它，是不是？他能够出1000架，那俄罗斯再给他500架，那1500架加上你的火箭炮跟导弹去攻击以色列，你没有办法去真的完完全全可以防御住，你只能靠美国看能不能给你多一些防御的措施，但是肯定是会有限的，因为火力一直不断的覆盖，你能撑多久呢？哈马斯的第一级5000弹你都防御不了了，那你后面加上伊朗，加上黎巴嫩，加上真主党哈马斯。不断的一直去打，你能够撑多久呢？因为你没有钱、没有弹药的时候，很多事情就会变成一个殊死战。所以这个状况在未来的半年的之内其实还是非常危险的在他们的战场上面。而在俄罗斯战场上面其实我们之前一直提到说俄罗斯它基本上它已经打到已经非常强大了，打到它已经不怕你不怕谁了，天不怕地不怕了。所以说，就目前红巾村几乎被打下的状况之下，差一点点状况之下，它未来俄罗斯的一个范畴一定是要怎么样呢？它一定是要去往它的基辅去包围住。老师还是认为，俄罗斯它最终是要把基辅收下来，其他地方可以不打，但是它基辅一定要收回来，因为打掉基辅它就是首都把它拿下来了，那可以宣告这次战争它胜利了，它占领乌克兰了就像以前的那个共产党他占领了南京，国民政府撤退来台，他就宣布他建国了。对不对？一样的意思是存在的，因为首都在那个地方嘛，是不是？那之前那个蒋中正他是往后退，一直退到那个重庆去，变大后方去，所以他已经预先变更了，那不一样。但是呢，在基辅如果他没有真的完全变更，继续往乌西去撤退的话，那么基辅占领完，这个战争差不多可以结束。但是呢，这基辅以东的部分，那大概就是变俄罗斯的。为什么呢？因为以色列这么干，我当然可以这么干。你不让我这么干，我实质也这么干了。你想我怎么样？我就这么干了。咬我啊，笨蛋！是不是？稀土就变成在俄罗斯身上。各位你要知道，欧美跟犹太人想要的稀土也在俄罗斯手上。他只要把基辅拿下来，划江而治中间切一半，工业归俄罗斯，稀土也归俄罗斯。那对整个欧洲来讲，这是一个非常不利的状态，尤其对中国来讲也是一个挑战。中国肯定不会希望俄罗斯把乌克兰吃掉一半这个对中国没有好处，因为这样的俄罗斯变得太强大的状况之下，你跟他合作的越久，俄罗斯就变得越强大。那么以后世界的话事人会是谁？就不一定是中国，好不好？这不一定是中国，就变成俄罗斯它的权势，因为它掌握了北极圈，那很多事情就变得，世界的危机会变得更加的严重也更加严重这个我们可以去理解的状况，好吧？好，我看我们大概还有什么没讲到其他最后一个我们可以等一下稍微讲一下好了。还有什么问题全球20年的专利由美国转中国，这是学士的
外资会持续离开大陆吗？你是听哪里来的没有根据的事情？外资现在是持续的回到中国。之前在疫情的状况之下，受到特朗普的一些影响啊，当然还有拜登总统的影响，很多外资好像都不断离开中国，跑到印度去，现在变什么了？就从印度离开了。跑到印度去，从印度离开了，为什么？去中国，你可能成本变高；那去印度了，你可能连什么东西都没法吃下去了。哦，所以说外资不会持续离开大陆，是外资现在削尖脑袋想回到大陆去重新插旗，但是有没有办法做到是比较难的，因为中国本身自己的工业产力已经变得非常的强大，所以是说。你现在什么产业要发展？哪怕你现在在海外的中国人，你在海外有企业，请你用你自己的血缘，用你自己的语言的优势，请尽可能的在你自己的遥远的母国啊去重新插旗。哪怕你可能是澳洲人，可能是加拿大人，可能是西班牙人，请记得你那些你移过去是当时你的正确决定啊，几十年前去都是正确决定，老师不会说你错，但是未来的趋势，你要让你的子孙还可以活下去，请回到中国，因为中国才是未来发展的最大地方。而这时候插旗，你要插哪里呢？就跟老师在2019年跟你讲的是一样的一个事情，是什么事情呢？你要往西安、重庆那些地方，他们的大西方那边去进行。当时我讲这些事情的时候，大家说老师那边不靠海，怎么可能会发展起来？你看中国现在的国策，跟老师5年以上直播的朋友，你可以作证。我5年前我是不是讲你要往大西部那边、往内陆去做？这未来中国一定往那边去做，沿海已经到头了，它不可能再多的发展，因为都是已经到饱和的地步了。他一定会往西部去走。现在中国政府有没有往西部走？5年前我就讲，5年前我还很瘦的时候我就这么讲了。5年之后我胖那么多，我还是这么讲，好不好？这是肯定的一个事情，好吗？未来台湾的股票会因为两岸关系会被影响吗？一定会影响。台湾的股票的市值已经估值过高了，房地产也是一样，1年内一定会出大事。我讲1年就够了，1年内一定会出大事。房地产1年一定会出大事，不用2、3年了。我现在看现在的一个状态，1年以内会出大事，好吗？我们等着瞧。这个没什么好怕的，反正我无妨嘛，无产阶级，我不怕。啊，这国立公司回购这家股票那这个也是一件事情因为毕竟他们必须要让资本外输政府护盘书写，至于谁的写就不知道了。我告诉你任何国家的政府都会护盘，你美国也会护盘，不要说不会，都会护盘。中国也是会护盘，他拿公债的钱来去护盘，可不可以？一样是可以的。为什么？因为你炒到后面，我把你的公司的股票又收回来，那你要变党产了。我告诉你，不要太傻了任何国家如果没有强大的中央银行，没有强大的财政的力量去稳定住股市，去反向去操作抄底的话，那些国家的政治人物实在是愚蠢到家了。好，绝对要这么做，这肯定刚定钻石定的，好吗？好，最后一个我们讲到艾斯摩尔艾斯摩尔这是我们今天最后一个主题老师跟各位借个5分钟的时间，这个讲很快。艾斯摩尔现在整个这个股价现在是暴跌了15%以上，那为什么呢？因为它的一个第3季的订单量只有26.3亿欧元，那但是彭博当时预估了是53.9亿，那之前其他的 Alpha 他们估计是它会有55.9亿，所以说当艾斯摩尔第3季所贡献出来的业绩连市场的预估值一半都不到，这个东西是不是代表是因为中国自己有研光刻机，所以是说艾斯摩尔就崩掉了？不是这个不对，这样想法是不对的。艾斯摩尔它的一个出货量，它的一个业绩变得很低的原因，是因为其他人已经提早去购买了，比如说中国，他在经历开始之前，在年初的时候，他就已经大量去采购了。所以艾斯摩尔他在之前的财报很漂亮，原因是中国已经提前采购了，我钱都已经定金都付了所有的合约都签了，所以是说他现在不能再买。也不需要再买的状况之下，你业绩一定会滑下来，就像我们收那个预付款一样。说前面看着好看，后面变得不好看，而在后面我因为受到美国政府的关系，我不能继续的去卖给他，所以是说它不是因为现在中国研发出光刻机，而是中国的业绩已经提前灌入到艾斯摩尔里面，而艾斯摩尔它又没有新的业绩去支撑，它才会产生了就是说现在落差值很大，而现在落差值是它应该是要它正常的状况，而不是外面的估计它你应该会持续好下去，因为你是唯一的光刻机的供应者。光刻机它要给谁呢？
光刻机它的客户是很固定的，它是必须你一定要有什么7奈米以下的一个制程的国家跟他们的产业，你才用得到光刻机。比如说日本、韩国还有美国啊，然后日本、韩国、美国、台湾。还有中国啊，这个几个国家，它才有能力去做7奈米以下的这个制程。那么你少了中国，那日本已经买了，韩国已经买了，那美国自己的厂都还没盖好。那请问一下，你少了中国，你是不是预期就会降了很多？是吧？问题是在这里，就是说不是因为中国研发出什么，而是中国已经买了，而是它后面不能够更新，所导致这个结果。说它现在的那个业绩展望当然会变得会比较差一点。所以说，在彭博分析师他是认为，艾斯摩尔他面临的是地缘政治的挑战，不是他因为中国的一些研发能力跟上，而是他自己是因为美国的政治力影响到荷兰，荷兰强迫他不能够卖出去，所以说他才会受到影响。艾斯摩尔现在的能量还是很强大，它的一个那个光刻机还是非常非常强大。即使中国的工信部宣称他们的 DUV 技术已经大幅进步，先进制程是迟早的事情，再怎么迟早你也得2025年第3季它才能再攻克到5奈米。按照中国现在的一个模式啊，大概我相信大概1年之内它可以攻击到5奈米，这个可以进入到商转化的消息会传出来。为什么？这老师要跟各位讲。所以是说，现在对于全球独家主力食品，它的 EUV 会去失控，原因就是因为能做到高端奈米的一些先进的制程的厂不多，因为不多，所以是说它卖东西当然也是不多，这是肯定的一个事情。而在这个状况之下，中国它为什么它现在未来在1年内，老师可以估计它的这个研发速度会起来？那是因为中国现在有自己的一个设计，它可以自己做出它属于他们自己的 AI 晶片，效能一定是不如 NVIDIA， 也就是辉达，它绝对是跟不上的。辉达的东西还是很优秀，但是中国它有量，它能够自产自销之后，它有量去不断的是用蚂蚁啃大象的方式，我没有办法一个晶片达到的事情，我用10个晶片去给你加户去运算，行不行？负载均衡的状况之下，当然不一定可以达到，但是它有量的状况之下，它还是可以接近的去处理到这件事情。各位懂老师意思吗？这个东西我们从这次的台风经验可以看出来，我们这次台风经验就可以由 AI 去演算出来，是说台风它的行进轨迹会大概从哪个地方开始形成，然后在哪个地方会影响到什么地方。所以说这次我们看到台湾的台风或者是在其他即将生成台风，我们现在都会要求气象局都是用 AI 去预测这件事情。这件事情可以达到代表什么事情？代表现在 AI 它的自主的运算能力是有的，就是说我可以不断的修正，然后模拟跟实验，这跟过去我们做的一些量子的概念是很类似的，只是现在的 AI 是一个过渡时期，到后面你量子的电脑一出来的时候，它可以衔接到现在 AI 的智能，那么整个科技会呈现一个几何级的断层级的一个往上延伸的状态。那么在这个模式之下，中国当然它有能力去生产 AI 晶片的时候，它也可以去从现有 AI 晶片去模拟出它未来怎么样去突破它的有没有办法到 EUV 甚至其他制程的东西，就不一定要透过自己人体的实验、人类的去实验去试错，而是在 AI 里面它就可能可以达成这件事情。那么既然 AI 可以达成，那你是不是原来可能需要5年的时间，缩短成只需要3年甚至1年的时间，它可能就可以突破？那是可以的，因为现在中国你要进入到3奈米。或是1奈米，它是有作业可以抄的，因为台积电到3奈米、4奈米到手机上面已经是有的，那么它抄作业其实不是难事，只是它的配套措施有没有办法出来，有没有办法量产，有没有办法提高到良率？那你要有良率，那么 AI 可以帮你去做一些辅助上的运算跟实验，那这个事情可以缩短很多很多的事情。就像老师这个背景图，对不对？过去老师给各位看的背景图都是我去实地，比如说我去上海静安寺啦，或是那种豫园啦，或者是豫园不是吃的那个是上海城隍庙那个豫园，然后还有是什么那个苏州那边我拍的照片，然后当成背景看起来有实体感。我这个背景是完全 AI 去做的，对不对？我就不用上网买图库，我直接 AI 生成一个就可以做出来了，是不是？说一样的道理。中国要去进步到这些科技的突破，在它自己有能力生产 AI 晶片的状况之下，它是可以通过规模经济跟加上他们的庞大的人力，是可以去把它突破，而且速度是非常之快的。所以艾斯摩这个事情只是一个显示是说，
中国它现在没办法持续去订购，所以是说它没有办法提供那么漂亮的业绩，也代表中国它所需要的科技用品就是这么多。而今天你强迫它必须自产自销的时候，那么可能在2-3年以内，艾斯摩就有可能它的机台都可以被中国取代。那么全世界各个国家都有能力做出来至少28奈米以上的自产自销的半导体的能力。那个时候科技就是另外一个世界的事情了。这个事情在10年之内，我们会看到跟现在的科技就是跟远古世纪没什么两样。10年之内，我们会进入到一个完全无法想象高科技运转的时代，好吗？好，这个跟各位借了5分钟就变成10分钟，要死我，当然呢。好，感谢各位今天的参与，好，感谢大家的赞助，感谢 David 的赞助，然后感谢建伟强赞助，感谢金敏赞助，感谢大家今天的赞助，还有我们的千晃送，好，感谢大家的赞助，谢谢大家赞助。政府护盘选谁的解都不知道哈，不要怀疑中国央行有救基金的，他非常有能力，像香港2次的经济危机都被中国救起来，对不对？这是有这个能力的事情。好，那我们今天时间到了哈，那下周我们会更新我们的命理名人堂。这哈里斯就是贺锦丽跟川普谁的白宫几率大？我是陈老师，我们下周见。我是阿红啊，我是偷刀的，我们下周见。讲歪了。